来敲门，让你成为爱家的人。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幸福来敲门》，我是何荣，我是 Kelly。华人的文化当中有一个概念叫做求全，求全呢，当然就是希望能够完全嘛。可是要求全，就会难免会有人委屈。哦，是，尤其婚姻当中，对不对？为了要求全，难免受到委屈。太委屈，怎么会是你唱？应该是我唱，大部分都是女人在委屈。下一句是什么？你知道吗？不知道。因为都是为了要求全。哎呦，乱改！乱改歌词，什么东西啊？我要讲的是主题嘛，今天讲的就是在婚姻当中，一定要委屈求全吗？有没有一个更好的方法呢？是啊，所以我们今天马上来欢迎我们现场的四位专家来宾。首先来欢迎的就是购物专家林子佑，欢迎子佑。欢迎。接下来欢迎专业律师刘志忠律师，欢迎。欢迎刘律师。以及家庭婚姻辅导大师伍志珍老师，欢迎。欢迎伍老师。还有同样对家庭婚姻非常有研究的大学教授曾阳晴，阳晴哥，欢迎。是的，婚姻真的要委屈求全吗？先来看看今天的《幸福日报》。委屈求全是老祖宗的古训，许多人做人做事委屈一点，是为了要求得整体的圆满。只要能顾全大局，有时候牺牲一点可能有必要。不过婚姻是否也是这样？大家的看法都不同。有些人委屈一点，的确得到另一半的体谅跟改变。不过也有很多夫妻，某一方长久委屈之后，却换来另一半更高的气焰，最后竟落得人财两失。在婚姻中委屈，是婚姻中必要的吗？委屈就能求全吗？委屈的夫妻们，您一定很想知道。好，快速先问一下四位来宾，请问一下，大家觉得大部分的人都是在婚姻当中试图委屈求全吗？你同意这样的看法吗？同意或不同意？圈或差三秒钟，大部分的人，大多数的人，三秒钟，请考虑。3、2、1，举起牌。好，两位一半。那先请太委屈的林子佑。你举圈是什么意思？你觉得是？这一定会有的，因为我觉得是两个不同的家庭的结合，从生活的方式，甚至于从你做事的方法，甚至于你的亲戚朋友间的应对进退，其实都会有一点点不会合自己的意啊，就是一定要有点妥协啦，对啊，那你不合意就是一定要委屈，一定要妥协他。 OK， 好，这是你的看法。刘志忠律师，在婚姻里面我们想常提到是说，当然相爱容易相处难嘛，就是但是我们真的进入婚姻里面，其实要互相的包容，互相的就是尊重对方，而且顾的可能更多，顾的有时候我们还没结婚之前，我们可能是顾自己就可以了，但是我们结婚之后可能要顾小孩，顾对方，甚至考量的点变更多，双方父母双方的家庭都要顾到，所以说其实我们以一个更婚姻一个大方向来看，其实我们是有难免会有些委屈，但是为了求那个全，所以难免会有，就是一定要面面俱到才行。对，对对。来，另外两位大师级的，都是举一半是什么意思？你先讲讲，梁金哥。因为我也看过，其实两个人对婚姻的期待都很高，然后可是两个人也都是，我们怎么说呢？不一定是。绝对不是沟通高手，但是他们有话直说，他们不委屈，对，不委屈，然后也讲出自己的期望，然后到最后都是非常可怕的冲突，然后就是家的状况，不是我们家的状况。我有一个朋友，哇哦，两个都是社经地位非常高的，对，他们有一次跟我讲，他们自己后来分享了，说他们家真的是锅碗瓢盆齐飞啊。最后老婆气到把家里面的那液晶电视拆下来，因为老婆力气平常有在练，直接射过来，对，摔坏了，还可以射，对，真的假的？他不是，他就偏过来，就是他不想委屈，他不想委屈，直来直往，可是他也觉得为什么你都不改变，都是对方要改变，我们通常都是这样，所以当然后来他们的状况有很大的转换，我只是说前半段其实他们也是在求全，可是他们并不委屈，了解。吴老师，您的看法？我是觉得那个委屈是一个那个两种情绪的焦灼，委屈是一个是气愤，一个是失落所带来挫折的哀伤。可是如果你在婚姻里面，不一定要有这种情绪。就是说你可以接纳，你可以接受。然后也许觉得 OK 啦，那就没有所谓委屈的感觉。其实委屈不是不好，忍让是 OK， 可是委屈就有一点比较负面的情绪里面，就是会
重伤自己也会重伤别人，因为委屈就另外一个是生气，你去气对方，所以你有攻击性，但是你也为自己失去这些东西，失去期待，然后你觉得哀伤。其实我觉得是两个是情绪上都是有点伤害。那我问一下那个子友，你这个多年婚姻当中，因为你刚刚有举圈是觉得委屈，有没有是你为了要求全求得圆满，你曾经觉得哎呀这个我好委屈的？常常啊，所以我觉得这一集只能讲不完。哎呦，讲很久哎。给他开一集，给他自己一个人讲。请列举一二申论之。OK。没有，而且我刚刚就听老师吴老师讲，其实真的有时候委屈哦，就是心情不好的时候，我就会开始难过，开始就会生气。然后开始生气，你出来的态度跟情绪就不对了。可是有时候我又觉得我好像也可以委屈一下，没有那么生气。其实我觉得我快要人格分裂，你知道吗？因为这几个情绪一直在那边错综复杂的这样子纠葛我，挣扎。可是就像我刚刚讲的，其实我觉得我是一个不太会说不的人。所以当我在婚姻当中很多的事情，我不会说出不这件事，我往往很多事情我就会很委屈的去做，因为那并不是你想要的。对，像什么事？比如说像年节期间，那如果像因为我跟老人家住，那我就觉得说啊，我公婆年纪那么大了，尤其我公公年纪很大，那我就想说啊，在他有生之年，他希望全家都聚在一起，像大家庭这样子。所以当初我们愿意跟他住，就是想说啊，我老公是老大，我会答应我老公说我们跟他住，是因为想说，哎，老人家一定中国人的老人觉得说子孙满堂，然后跟大孙大儿子住一起，对，这是一个非常他们自己觉得是很开心很幸福，所以我们就住一起。然后每年的过年过节，他们就会让他们的亲戚朋友全部都在我们家，然后吃年夜饭啊，打麻将啊。但是呢，你要知道。我们都知道这种情景就像古时候就很开心，老人家每天就笑眯眯，明天又有谁要来我们家，然后今天又有谁打麻将，然后看到都是他的孙子跑来跑去，他会很开心。我知道这种情况他会很开心很幸福，但是我会很累。哎，你真的是名副其实长男的媳妇。对啊，因为我要张从一个月前就开始张罗，大的也要吃，老的也要吃，小的也要吃，还要煎宵夜，还要用麻将桌，就变我会很忙很累。那都没有人帮你吗？没有啊，因为我不会说不啊，因为我不会说我不会，我只会说哦我会。那我会，当我不会打麻将的时候，我会问人家那个牌怎么排，对，那个桌子要怎么买，我们就会去问人家。但是往往有些亲戚朋友就这么讲说，我不会啊，我不会煮年夜饭，我不会弄，他们就可以不要弄。然后就变成说，当下在做的时候，我只是觉得说让事情圆满，让你们这个年过得很开心，大家都很快乐。但是往往当我累过头的时候，我就会开始生气。我就觉得我干嘛做这么多？那些都说不会做的人都不用做。然后都没有人来帮我。对，不是，可是你在生完气之后，他还是得继续做。是啊，就是他觉得委屈，一边委屈一边做啊。因为年夜饭之后还有好多，初一啊、初二、初三，对不对？因为过到初四跟初五才会走人。所以你都每次都希望只要放到初三就好了。然后老爷爷希望怎么样过年，天天都像在过年。完蛋了。对，就是我的出发点是希望说老人家有生之年不要有任何的遗憾。对，尤其我老公很晚才结婚，就觉得说好像我们能多做的就多做一点点这样子。你看看他只讲一个，你看就已经花掉了8分钟了。真的？哇！难怪他一个人在讲三集。这个要单拉一集，长男的媳妇难为之处。这还没小孩还没生出来，还没长大，还没讲完。哦，是，所以真的，尤其是有因为有这样的夫，就是说有这样的夫妻，因为就这种小事情就跑去说要闹离婚吗？委屈其实是蛮主观的，刚才老师也有讲，对对，就是委屈其实观感，自己感觉是受委屈。那这个委屈其实如果比较有时候会累积下来，长久累积下来，然后如果累积到一个程度，可能就是如果他没有适当的一个抒发的管道，可能。就是有时候人会变成暴力啊，那个我们说我们的家暴的这样子，家暴是通常是加害者，但是有时候是因为被家暴，就是被对方委屈，可能冷战久了，冷战久之后他可能是受不了，他也反击，甚至成为一个家暴者。了解。但是有时候我们有看到一些案例来看，是他们来跟我们咨询的时候，我们就是会去在了解他这个状况。是不是只是一般的，一般的一些抱怨？像刚才那个资友有提到，是说像都好像帮自己的先生去做人，就要顾很多，他就会譬如说我们有个案例是讲到是说他也是要很多常和家族要聚在一起，可是他跟父母关系是不好的，他我们那个是一个女生，他就要帮他去做人，他公公喜欢吃什么东西，他要特别去敦嘱，然后年节哦就要特别。
就是说帮他准备小礼物，然后去侍奉自己的公婆，那就委屈就很多。但是如果进一步到一个可能法律的层面，我们就会建议他可能有一些提醒他该怎么做。可是像这样的委屈啊，多半都是当事人一直在不断在讲嘛，哈。嗯。那你觉得是当事人的问题，还是真的是其他人造成这样的委屈？其实这个部分有些是他个人，因为有时候他一直在抱怨跟先生，甚至先生的的公婆等等，甚至姑姑啊，这我们叫做姑嫂，姑嫂哈，对对对，对的一些压力的话，那其实我老实说，我们在跟他咨询的过程中，我们会发现说，其实你个人也要负一些责任。哎呦，你就一想，我就觉得他们这个律师在讲，我就在讲资优啊，对啊，在讲资优，所以我认真听啊，资优更忧郁，你看我这么多年，所以是什么问题？什么问题？律师讲一下，为什么你会觉得说那是他自己本身是什么？是个性吗？还是？因为他有一个重点，他刚刚讲资优讲的时候，他不敢说不，也不习惯。我们那个案例是说，他其实是他们是两双方都再婚的，都再婚的。那其实他为了说。有一个比较美满的婚姻，那他就愿意多做一些。他是甚至是说，他原先住台北是大安区，可是为了他在这个再婚里面有个美满的婚姻，他愿意搬到那个新店的山区，然后把那个这大安区的房子卖掉，然后搬到那边，然后去照顾先生的一个前婚姻的小孩。哦，那前婚小孩又有点状况，他就万一付出一切，他求的只是一个。圆满的一个，因为他前婚姻其实 不幸福的、嗯，他在后姻其实只是求一个。那为什么去找你？他们就是他其实是他这个后面我们讲说委屈到后面，他其实已经是被多年的家暴。被多年家暴，后来才他真的才受不了。他本来是以为他其实他那个姐妹后来也信了主，他希望透过信仰力量可以帮助他自己，帮助他的婚姻，可发现说他先生没有改变。所以最后因为家暴的关系才找到我们。所以吴老师像通常就是会觉得自己受到委屈，是因为发现好像最后自己能够做主啊，或者说能够决定，或是说 我好像已经不是自己了，感觉才会觉得委屈嘛。不过我是觉得有的时候那个委屈就是说勉强自己去做自己不要做的事嘛，对吧？对，是不是才会感觉到委屈？对啊。可是有的时候是很明显别人的要求，比如说社会的期待，比如说现在像我们刚刚说长男媳妇，你就应该做什么。那如果我这个人是很不去反社会的，我是很顺从社会规矩的，我从小都被教的要顺从社会规矩的，那我当然就会很勉强自己去做所有我自己觉得我不想做的事，或者不愿意选择。所以有的时候会说，哎，你这么委屈，你不是自己选的，你为什么还委屈呢？其实很多时候是本人他自己不认为是他选择，他认为是被逼的。比如说很多太太可能觉得很委屈，比如他到加拿大或者到别的地方带着小孩，因为为了孩子的教育，所以他很委屈，他不要跟他先生离开，可是为了孩子的教育，所以他要离开，那他一直觉得很委屈，所以我们才会说怨妇很多。就是心中很怨，因为我觉得人家期待我这样做，我就这样做。但是重点在别人是不是一定期待你这样做呢？或者你是不是真的没有选择呢？这个其实是可以值得讨论的，这可以值得讨论的。有些尤其是像媳妇儿的角色，或是为人妈妈的角色，就会觉得我牺牲，我奉献，我愿意，我多么想住大安区，但为了你，我可以去住新。我求得一个全家的圆满。我觉得就牺牲我吧，就牺牲我吧。其实他背后，其实吴老师讲得很清楚，就是我在满足别人的期待，然后让大家都很高兴，然后呢，让整个状况。我们都在一个美好的状况下继续往前走，但是只要有一个人牺牲，那个人就是我，这样。对，然后可是他又不甘心，问题就在这里啊，就是说他做了这个接收的决定，他觉得说这其实不是我真正的决定，我只是为了满足大家。可是杨宁哥，我觉得他不甘心，可能是因为他做了这么多之后又没有被感谢，又没有被合理，很可能是这样，很可能是委屈感就会更深。他服侍的对象完全没有 appreciate 他所做的这一切，他心里面也没这部分也没获得满足。是，就这可能原先是也是他某一个程度上面的价值观，他觉得这么做
应该会让整个状况变好，可是好像大家获得了，大家也没有特别感谢他，所以他心里面失落就更大。那你知道失落感就会带来那个委屈、愤怒在这里面。不过我觉得很有趣的事情哈，就是说有的时候你做了牺牲者这个角色，你就希望别人回馈，对吗？可是有的时候别人对你没有说很回馈，这个当然是一个挫折。可是有的时候别人是对这件事情比如说有点不满意，对你所做的不满意，你整个就把说我已经做了这么大的牺牲，你居然连这个都不满意，其实这是两回事。就是他很感激你，可是他也可能对你做这件事他有他的意见。可是牺牲者很容易很敏感，因为我已经牺牲这么多，你还对我这件事情还挑剔，没有，他会没有更惨，他说我一点都没有要就你让你做这样的牺牲。对，所以其实就是说就这个 很有意思的。举更小的例子啊，不要讲他说过年逢年过节啊，你就知道他那个自幼去录影已经很累了，对不对啊？赶回家晚上做晚饭给大家吃，煎了一个鱼，红烧黄鱼，哇，他的拿手菜，煎出来老公吃第一口说那叫咸。你说你作何感想？真的，我想杀了他。对，他说哈，老娘这么奋力，这么努力，为了大家幸福。我老公常常就会讲，你不需要这么忙啊，你可以不要这样做啊，你就会更气。我买个素食回来吃就好啦，干嘛要这样跑回来这样子呢？对不对？你这样子讲话，人家就想把你给真的。真的是，就是刚才老师有讲到，是说不只是他这个事情没有感激，甚至他怀疑说你这个里面有没有毒啊？刚才主持人这个会不会太过分了？还有怀疑说有没有毒？对，这个你这么敢回来，你煮这条鱼，你有什么企图？你用的是什么油？你告诉我。这么有，所以哦，所以我发现重点是出在沟通还有互动的关系上面。是，但是这中间怎么拿捏？等一下回来继续讨论。好。这句话真的蛮有趣哈，委曲求全。可是你想想看，如果真的你觉得委屈了，回到家里面那个气氛非常的差，这应该不算全了，就是委屈，所以就没有全了。委屈还求不了全。对呀，其实委屈多多少少已经在你的脸上都已经写出来，你是处在一个委屈的状态。你看得出来我现在很委屈吗？塞宾。其实你知道吗？委屈的人其实他的情绪已经写在脸上，因为他是隐忍着。其实是真的，像我老公最近就会跟我讲，因为有时候我真的就是很赶，那赶到四五点，有时候回到家四点多会很难开车，你知道吗？对对对，塞车。就既然赶到五点半六点赶快回到家，小孩六点多回来有饭吃，你一回家又赶得要死，然后又赶快洗菜啊，又做饭，其实你都一刻不得闲的一个当中，六点半好不容易上桌了，然后呢小孩开始吃了，老公一回来就开始说，哦，那今天怎么菜煮这么少呢？你就抓狂了，你知道吗？我就觉得有的吃就不错，你知道我刚刚有多赶吗？对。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刚刚很赶。他知道你前面那一段，他不知道。当然不知道、啊。但是他回来看我脸很臭，然后呢，他说我只是说今天菜很少，那你就那就再煮一个，不然就没关系。那我们去外面吃。有时候你不要这么赶。但我老公如果讲这话，我就会更气，我就会气说你们真的都是不知人间疾苦。你知道我回来还要退冰，还要炒菜，那你为什么不早点讲？那我开始煮好了，你坐上来吃，你才要讲。我就会跟他讲说，你知道我刚刚很赶很忙哎。对。但是他就会讲说，那你干嘛那么气？他居然会回答，你有什么需要这么生气吗？问题你刚刚讲的那每一句话我都很气啊。然后跟我们讲过说，你干嘛这么生气？我也觉得我好委屈。就是你的委屈造成了我的委屈，有没有这样子？我讲我的例子。好好好。刚刚结婚的时候，压力和工作压力，你就想去表现嘛。那时候 young man 一个啊，对不对？我在广告公司做事，其实是个菜鸟，那其实压力很大，因为那个经费那么多，很少会用菜鸟的 idea， 所以你几乎每天都被打回票，每天被打回票，就心里面已经很沮丧。可是你又想说，不要把压力带回家，一个男人，对不对？可是后来，其实我后来发现。当我回家的时候，我其实还是处在工作的状态下。你还在想啊？对，其实我还在想我的工作。对。那后来发老婆也在委屈，说老公是不是生气？就因为他明确我不太对，我每天在家里做饭回来，好像老公都不讲话。其实我不是不讲话，我还在想说明天怎么去对付我那个老总啊？对。那他的案子我怎么给他看、啊？就身体回家了。对，身体回家，心思还留在公司，心思意念其实还是留在工作状态这样子。
他忍了三个月，你知道吗？他就有这么能忍哦。对，他就说老公，你是不是不太高兴、啊嗯？我说哪有、啊？他说那你为什么每一天都带着塞饼回家？我说没有啊，我说我是那种很，我一直觉得我是一个很自觉很高的人的、啊，我进门前都要调息一下，然后笑一个，回来老婆我回来了，哇，今天我这么好吃的晚餐，坐下来就开始我在想工作了。对，那想工作你那个心思一念一般，你跟他就没什么互动，你知道吗？然后老婆就说你都不讲话，你是不是在生气？我说没有啊，我没有在生气，我在想我的工作啊。然后他说他不相信，然后他就说你根本就不爱我。我就想说我哥哥爱你不爱你没有关系，很委屈。他说你不跟我沟通，你跟我结婚要干什么？三个月来，那时候我在新婚了，你知道吗？就压力好大。我那新婚妻子很委屈，因为老公回家都不跟他聊。哎，委屈个头啊！不是，我会觉得说，哎，你在家里面呢、啊，好像很好过啊。他说没有，他觉得他都在承受我的压力，承受我的情绪，你知道吗？我一直说我没有，我一直觉得我隐藏得很好，其实并没有。然后他说我都不跟他沟通，然后我说我有啊，嗯啊，哎，我都说这个很好吃啊。他说你讲来讲去都是那几句。后来我才发现说，哦，原来后来真的他的委屈会造成也会造成我的压力，我就觉得说，你也觉得你很委屈，因为你根本就没有对、啊，我觉得我已经很隐忍了，我不要把压力带回家，可他居然觉得我都不跟他沟通，可是我的问题没解决，我根本没办法跟你沟通，对，然后我就觉得说你要求怎么那么多，嗯，然后我到底要怎么办？我心里面就会，我也会这样愤怒。当时为什么也不把这个委屈跟他讲？后来讲了，那天讲到两点多，我痛哭流涕。我在公司压力好大，我根本不干。他说不行，你还是要干。真的不变，那是其实我后来发现，因为我一直盯在那里。嗯。我觉得男人要把压力承受下来，可是后来发现，其实他是一个很好的。我的支持系统，你早点哭啊，因为大嫂应该就不会委屈啦。她看女生看男生哭，通常很心软。对对对对对。后来哎、欸，你怎么你好像在旁边偷看？就说这样我们才是同一国的。像这样的状况，其实怎么处理会更好？其实我是觉得刚刚在讲了，我是觉得一般都会这样，就是说你委屈就是。你委屈你就觉得你牺牲好多好多、啊、真的很多很多，而且付出很多很多，然后你就期待很高很高、嗯、就是说我这么委屈有没有人知道，有没有人知道，有没有人知道。所以可是呢，当对方没有表示的时候，你就开始失望，你一直失望一直失望，你失望以后你就会开始怨，你为什么没有给我回馈，那个脸就出来。其实举个例子，有的时候妈妈在家里有没有煮饭碗，多么希望小孩子会抢着洗碗，或者先生抢着洗碗、嗯、可是他们又不抢着洗，你被迫自己去洗碗，对不对？一面洗那个脸很难看啊，一面洗一面洗，大家都感觉到这个气压变很低，然后有人就会说冲出来说妈妈我来帮忙，不必了、啊欸、老师有时候连妈妈脸都不用看，听的声音铿铿铿，妈妈今天是力气怎么那么大？所以委屈不能太久，委屈就然后变苦毒。不是，因为这样他孩子觉得很委屈啊。对啊，你如果要帮忙，你就跟我说，我就会帮忙，我不是不帮忙啊。一定要我讲吗？啊，对，自己不会来帮忙吗？其实这个就是期待，如何说期待的问题。哦、因为我们常常期待都多么希望我不要说。别人自动提供，那就是多美的事。对呀、啊，那不就追求那个非常极美的时候啊？好浪漫，他就真的得不到，因为很少人有那么灵敏，能够知道哦，你现在想吃牛排了，你现在想吃牛肉面，你现在不想吃了。这个读心的那个技术不是每个人都那么好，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其实蛮冤枉的。你就是期待，但是你不愿意说。不能要求每个人灵性都这么高。对对对，这样就会很圣圣灵，除非有圣灵在哈。我时常提醒，有没有？后来我就跟我太太讲，你说出你的期待，是你说出来，我可以做到，我就愿意。可是你我是一个骑士 ，I'm a knight， 我可以，我愿意。可是那个，可是那样的话，美感就少很多。对，对，没错，他就是这样跟我讲的。幸福感就少很多。我下半段还没讲，他就说那有什么好的？我一定要我讲出来。杨琴哥，你都这么有智慧，你都这样讲。啊，那是15年前。这真的很难。像我老公就会这样讲啊，他就说那你想干嘛？你要讲啊！我又不是你肚子里的蛔虫，你要讲。对。问题我就有一天我就这么跟他讲说，那我今天有空，我想要去看夜景。他讲夜景有什么好浪漫哦，就去那里，然后那边又不好玩，那我带你去吃火锅好了。
我就会跟他讲，你就除了吃，你还要，我们就不能出去走一走嘛？他就说，夜景那里也有在卖火锅哦。一边吃火锅一边看夜景，餐厅你是不是会更气？就是什么美感都没了、啊，那真的就是觉得，我就跟他讲，坐下来说，哎，快点吃的是，二十分钟就走了。看夜景，完全不浪漫那种感觉。我倒是觉得了，刚刚因为何若有说，那我们该怎么？我还是觉得，你如果选择，还是要把它当成一个选择。就是我今天既然选择要来做这些事情，我就甘愿做。好，我觉得这样子就比较好。如果真的很不甘愿，我就不要做，宁愿那个事情不做。因为没有，世界上没有权的事。你到这边，你认为你这样做是会权，可是事实上在另外一部分造成别人的压力，那也不权。了解。其实真正权就是两个都觉得 comfortable， 两个都觉得舒服，两个都觉得哎还蛮幸福的，其实这样就比较好。所以我倒是觉得也不用那么勉强。可是如果你真的希望别人帮忙，我觉得真的要努力勉强自己说。因为那个不是天生会说的，而且我们也没有被教怎么说，可是一定要说。是，所以有些是因为他隐忍那个委屈，是因为他担心如果不隐忍，那离婚了，可是他没有经济能力了，有没有去这样找过刘律师？有，刚好有另外一个案例啊，是蛮那个案例也上过报纸，他是说，隐忍是八年的家暴终于爆发了，他那个。他原先这个我简单讲一下，是说他这个是一个女生，好，一个妈妈，她之前是一个航空公司的空姐，哇，很多人追求啊，是、哦、那个所以那是后来就他的先生就当然又可能非常积极的哈、哦、怎么就是追就追上他了，对，那后来就结婚，那就做家庭主妇这样子，对，而且是、可能某程度他的先生在家里是可能成就比较不好。那当然成就不好，在家里地位就比较低。相对的是说，他的公婆就对他的家庭就那个影响力特别的哈、哦，特别影响，有点过多了、那这个部分其实就影响他们的婚姻家庭。对，那甚至就是说，结婚之后，那公婆说你一定要辞掉航空空姐的一个职务啊，那可是那个是人人称羡的一个职务嘛，甚至是梦想的职务。他觉得很委屈。就是他委屈是一段一段的一直累积上来的。但是后来其实因为我们讲到是说，他先生因为没有家里面什么比较没有发声的地位，所以他有时候在工作上不顺的时候，他就会回来就会有。就家暴，就为什么空姐要隐忍十八年？她既然有经济能力，过去的婚姻里面，其实他们都是为了小孩，为了婚姻的完整，因为就是那样子，这样子我们现在来理解，可能觉得说、怎么会这样子？她隐忍了十八年的家暴，可是她就，而且她被家暴，她怎么去飞啊？但是后来，所以她那个公婆就说要求她辞掉工作嘛。但是那她的先生是，她先生也是她。也是蛮有就是心机，就是说他那个家暴，就是说趁着小孩子都不在的时候，趁着没人在的时候，对他长久的家暴，可是他就为了这个小孩，为家庭的完整度，为了小孩，他就这样一直隐忍下来。那另外方面，还有一个原因是说他的娘家哈没有一个支柱啊，那当然后来他到一个临界点，他终于隐忍不住，然后才爆发出来，对。那后来律师有给他什么样的一些协助或建议？那法律上怎么样保障这样？就某个程度是说，后来那个他的先生哦，其实还反过来就是说，可能要主动提离婚呢、啊。哦。就当因为有时候家暴你知道吗？家暴有时候那个现场没有其他证人，有时候他其实他先生对他家暴，可是有时候你知道那个他那个妈妈哈，他在反抗的过程中，有时候不小心也。让那个先生也受伤了，所以他先生反而先对这个妈妈先提家暴，那二人先告状，对，但是没有等于说，但是现场没有证人啊，就是没有其他证人，所以等于说会有点各说各话，那但是后来其实我们就建议他是说，因为因为后来他那个住的房子哦是他公公的一个名字，你看到这个就是他先生是等于说。是在家里是多么说地位多么低了，就是说他包括讲话没有什么分量，包括那个房子也是他公公的名字，后来他公公甚至说他还提离婚，甚至还要求就是说，这个公公的房子啊，那公公就出面
告说，哎、欸，你不离婚，那你房子要还给公公。好，那当然我们那时候建议说，就给他一些建议。后来其实我们后来，因为他确实离婚之后经济状况就比较不足。那后来因为我们就建议他说，你不能主动就是搬走啊。好，就因为当时有一些背景可以住在那个房子。那后来当然后来因为他们对对方官司输了，所以都后来用和解来解决，就保障了他某个程度的，就算离婚之后的一个生活能够保障。像吴老师这个是不是也有很多的案例，其实就是担心自己的经济会陷入弱势，所以呢，也就是在这个关系当中不断的去委曲求全。嗯，因为这个孩子跟经济一直都是一个最大的原因。是，嘿，因为就是一般如果在家庭主妇久了，他有点胆怯，因为其实我们多半会说哈，尤其是家暴的，我们会说有一个循环。家暴久了，你自己那个自己的情绪你都搞不大清楚，你不大自己清楚，而且你跟外界比较隔离。有些家暴是他不让你跟很多人接触，他不喜欢你去串门子，他也不喜欢你去求知，所以在家里就越跟社会孤立起来了，所以你心里就胆怯，就是外面是很可怕的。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因素，你就不敢尝试说我离开这个出去怎么样，因为太生疏了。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因为家暴会弄成自己会被说服，有的时候比如家暴都是因为你怎么样，说是怎么样，你就是很笨，你这个女人就是这样，有的时候你就会吸收这个，然后你就觉得我真的是很笨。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到最后他有自己有觉醒的时候，他才会起来说我不要再忍受了，可是要不然他可能会很盲目的忍受很长段时间，认为这是他唯一的路。我举个例子，这家暴多半在什么时候他才会想说也许我不应该再忍受了，是他孩子也承受家暴的时候，这时候基于母亲爱小孩，这才发现说不是我一个人忍受就可以解决了事情，因为我的孩子也受害了。对，这时候母爱出来的时候，他可能才会觉得说，那这个情况我不要再忍受。可是另外一个少数，但是也曾经发生过，就是我用真情来换，有吗？就是说我一直忍，忍到最后，他一定会回头。也有这种，就是一直忍。好，那我有一个个案也是这样，就是他一直忍。先生怎么样花赌博女人都没有关系，他一直忍，而且他赚钱来养他先生。到最后的时候他自己生小孩，在生小孩，先生来了他好高兴，就先生来的第一句话说，我外面的女人正在生小孩，欠3000块，你可不可以给我3000块。哇，真心换绝情。哎，结果真的后来这个女的还是给了他3000块。哇塞，因为他执着认为只要我继续这样带他，有一天他一定会良心发现会回头。所以我是好奇后来的发展是这个就不太好说了，就不过我的意思是说，就也有这种，就是很执着有个信念，这个信念就是说我要牺牲到底，人家就会知道我是多么的牺牲，然后就会回头。也有这种，或者说我一定要牺牲到底，这样我就很壮烈。也有这种壮烈。等一下我们要来聊一下，如果真的在婚姻关系当中你觉得委屈，有没有一些好的方法？是，马上回来。好，好，那为什么会觉得自己觉得很委屈，可是呢却又在原地踏步不解决问题，但是也不让这个另一半能够针对你的委屈去处理，然后呢就只是告诉对方说，哎，我过得很不好，或者说让众人知道说其实你很委屈。可能你也享受在当中啊，就是你享受，我怎么会享受？有些人他就乐于，但他就是要别人的同情啊，他是那种受害者，他就在那样子的关系当中，他其实我就觉得他某个程度上可能也在勒索你的情绪这样子。就是让你跟他一起陷下来。我真的觉得就是说如果你是在容忍啊，但是如果你觉得这个东西是你的决定，你要让这个状况继续持续下去，你一定要有一个更高的目标。就是说我是要改善我们的关系，所以呢我愿意走出我自己的自我中心啊，那我愿意为这个事情，我愿意改变我自己，但是我并不觉得委屈啊。你有这样的状况，我愿意包容，好，但是我也希望你能够改变，但是你要说出来，
对，就是你如果不从这个健康的这样子的角度来打破你们两个这种链接，那这种一定是个 vicious circle， 它一定是一个就恶的循环。我问一下智佑好了，因为婚姻当中难免会有这种委屈的时候，对。可是什么样的状况下你会觉得，哎呀，这个委屈除了因为求全之外，你会觉得其实真的算不了什么？我觉得是心态耶。我觉得像因为也结婚这么久，然后很多事情的发生过往，而且又碰到像我老公又是那种，你说他没有良知吗？还是有一点？他有，我也没有良知啊。他可能是很好啦，但是呢，往往要人家提醒他，他才有良知，因为有良知，他才会回来感谢你，他会觉得你有做事。是，因为像你如果是跟一个木头没有良知的人，你做到死心，他是不会理你的，就无感啊，就没有用了，你知道吗？你总是牺牲，你死了，他都明天就忘记了。可是因为他是一个有良知的，所以我就觉得说，当你的本质是有良知是好的，那我觉得我适度的。目前在我可以忍受范围之内，那我做一点委屈，我到后来是我自己转念啊，我说实在话，到后来我就觉得说，我老公也跟他沟通了很久，然后他就觉得你可以做到哪些，你就做到这里就好，你也不要让自己太累。对，那你想要，比如说像我现在就会跟他讲说，我过年我有什么，我可能煮到年夜饭，对，可能初一我会出国，对，我可能让自己休息，因为我也有在工作，那就变成说找了一个方向，找了一个方法，就变成是更完美的。那你两边你也不要太累，你也不要生气，那你也不要因为你的累然后影响我的一个情绪。对，那我觉得这样子其实到目前来讲，我们是找到最好的一个方式。而且其实你真的会发现，真的是可以找到方法的，其实是可以的，对不对？但是我也很认同刚刚那个杨琴哥的一个讲法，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就是这样，他一直 enjoy 在那个情绪里面，因为他一直跟我讲说啊，他婆婆有了他租房子的一个钥匙，随时随地就进去看他房子怎么样，随时随地老公去上班就来看你都在干什么，随时随地进来就看你衣服这样挂不行的。我说其实你可以拒绝的，你已经搬出去住，你可以不要理他的，你可以把锁关起来。他说我没有办法。我说什么叫没有办法？你在家里我们有暗锁，你一锁了什么样的钥匙都打不开啦。他说可是我不能这么做。那我说，那你就是在找理由，你在enjoy你那种情绪，因为你觉得你这样做，你的老公会同情你。因为我也曾经跟他讲过这个话。其实还是可以智慧的解决。其实是可以的。如果你有不舒服的感觉，还是可以沟通啊。你要给自己设立一条底线，我愿意做到这里。如果跨过去，我开始觉得委屈了，我就不做。如果但是如果在这个界限内我做了，我不会有 complaining， 我不会抱怨，这是我的决定，我愿意这么做。不过这个如果一旦遇到这种状况，像律师有没有就是有人就是直接就找你说我已经受不了了，这种委屈呢，我决定用离婚的方式来处理掉。委屈当然是抽象的讲法，他一定会讲很多，那我们一定会具体的一些事实，对，我们会细问他都到什么程度，有没有到法律的一个程度。那因为刚刚讲到是说，如果要离婚，一定要符合法律的要件。好，那我们国过去啊，就是比较是劝和不劝离。所以我们会帮他分析说，你这个在如果假设你要离婚，可以用双方谈的，也可以用协议离婚。但是如果你要透过法院判，一定要到法院的标准。对，法院标准才能够，所以我们会这样讲好了，因为他可能告诉你是说，因为他长期遇到的就是一个像婆媳问题的，他无解，他就觉得长期就是因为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很委屈。那我就是也讲了一些具体事实，那这时候你要怎么去协助他？我想就是说，当我们跟他分析说，如果你只是一些情绪，那某个程度，如果法律上你还没到可以离婚的程度，我们会建议他。就是给他一些建议，那给他一些可能有些我们个人的经验啊，就是他特别针对婆媳的问题哦，其实我觉得某程度那个当儿子或者是当女儿的哦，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桥梁啊。是，因为有时候你儿子讲的就不一样，媳妇讲的都不是啊。有些适合，有些事不是由媳妇有委屈应该跟儿子讲。由儿子去讲，那就不一样。我那个老公都不讲啊，我那个老公都跟他妈妈同一阵线。但是我有时候某个程度，我自己的经验啊，就是说，如果这个桥梁如果做得合适的话，其实让一些委屈就可以做好，不是真的那么。不会变成更严重，这样不用先跳到最后一步啊，或怎么样来解决。所以有可能找了律师聊聊之后，他也决定不离了啦。另外，我们就是说，有时候我们也会建议他是说，因为很多委屈就是要
就是没有一个合适的沟通的管道。那如果有一些是，譬如说他有一些就是可能因为先生的想法跟太太的想法不太一样，那譬如说现在有一些那种教会也有提供一些在离婚之前的一些諮商，那有时候聊过可能就不一样。直接找你隔壁的吴老师就对啊，这是第七张名片，武志珍老师转介这样子。我今天又得到一个新的一个管道，对对对。但是有时候是说最好有一个夫妇更好，因为先生有先生的观点，然后有那个师母和一个太太的观点，其实有时候观点不一样，有时候就会帮助他们。对。如果真的觉得委屈，我们来看一下有哪几点可以来参考。包括第一点，试着找自己信任的人稍微说一下，要疏解自己的心情。第二个，不要急着怪对方，可能他也是不小心的。三呢，不知道你委屈了那么久，对，搞不好真的不知道你真的在委屈啊。对，就是这种想法。三，找适当时间沟通，或者是改变自己的反应模式。好。四，学习对自己的情绪负责。五，去看一场开心的电影，看看他们是如何面对生活的。六，试着写写日记，用文字记录下你的点点滴滴。第七，出门运动，让自己流流汗，制造快乐因子。好，以上几点，只有做过哪几点？最重要的就是都不要单立在那个情绪里面，不要陷下去。要转一个环境，转一个想法，或者是可以疏解，或者是可以。到一个比较更快乐的一个环境，像运动就是嘛。其实你刚刚问的是只有，可是杨琴哥一直急着答，他应该用过很多招，对不对？你用很多招，你七点都用过是吧？像他有去运动啊，对不对？运动一定有，运动啊，运动写日记，写日记用文字啊，写书嘛哈，然后呢看电影有啊，学习对情绪负责有哎，真的有哎，哇，每一个都是信任的人啊，没有男人也有委屈，还不只有女人，真的男人。我是觉得，其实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哈，委屈的人有的时候是会希望说我用我的牺牲来换得我的价值，就是觉得我的价值只是单单寄托在我牺牲的事上，所以其实这一点可能你要对自己要更看得起一点，其实你不一定要做这些事，人家还是爱你的，别人你还是很重要的，所以在这里因为我们以为我们的价值只在我牺牲这一点，对，所以对我牺牲你有没有看到我就太在乎了，因为我的价值就在这里，如果你有看到我我就有价值，你没有看到我牺牲我就没有价值，其实真的要放开去看，其实你只要自己本人就很多人喜欢你了，你不一定要做那么多委屈的事，你的孩子也不希望你去洗碗，你也不需要做这么多事，只要你 happy，其实他们已经很高兴，所以要换一个想法来说，我不需要做这么多事把我累倒，这样才来证明我的价值，要相信我是上帝爱的，我的先生也爱我，我的孩子也爱我，他们都爱我，我不一定一定要牺牲，如果这样转念就会比较稍微好一点。会不会这样开完开心完之后这样讲了之后，妈，已经三天没有人洗碗了，很讨厌。如果说你真的有这样的想法的话，像他说，张老师说，哎，三天没有洗碗，你说 so 娘，还是我去洗吧？不是，没有，我说我们大家来看看，要不要开始用免洗碗筷啊？我的意思说，如果你真的有这样有自信的话，其实你就不会那么。要那么人家一定要注意你，要的人家就有压力，有的时候人家就不愿意给，你不愿意给，你牺牲就很没有意思。有些人真的是用那个委屈 来吸引别人的 attention， 对啦，知道吗？那只有你是怎么做呢？我现在就是觉得我有能力我就多做，那我现在就觉得说就是训练我自己的能力，提升自己，那反正我能多做也是我有能力才有办法多做，然后我就觉得每天我进步一点点吧，我把我的时间管理多做一点点，相对的我的小孩也在看，因为我觉得因为我是妈妈，妈妈我做的，小孩其实都在看着我们。那相对我跟小孩讲说，你的时间管理该怎么样，他们其实比较听得进去的。他们就会觉得说，居然妈妈一天可以做那么多事情，那我其实也可以试试看。那我就会把它转移到这一块，顺便来教育我的小孩。甚至于我儿子也正常讲，他说妈为什么都你做，为什么姑姑他们都不用来带阿妈看医生，为什么叔叔他们都可以不用？对，我儿子反正他们会来问，仗义直。那我就会跟他讲没关系，因为。我们对医学比较了解，因为我们跟医生比较熟，我们就多做一点点。我现在就是跟小孩讲，然后相对的，
我也在提升我自己的能力。我觉得反正你不会你不做你就是永远都不会了。对，那能做的就是我们自己的能力。今天我们至少也有得到一个结论，自幼才是嫁港来台湾好幸福啦。哦，因为刚结婚做年夜饭，他就是才德的妇人。我刚刚其实还想到一个问题，因为你如何处理你的委屈，其实会给孩子一个示范的。因为人生当中要遇到委屈的时间其实还蛮多的，如果真的你不是 always 很正面的话，那这个部分真的就要常常提醒自己，我怎么去处理，如果当我自己觉得委屈的时候，我怎么去处理比较有智慧，而且可以因为这样子对孩子有好的影响。吴老师有什么建议？其实我是觉得如果你可以把用遗憾来代替委屈会好很多。哦，我很遗憾他没有称赞我，但 OK， 因为我做的是我愿意做的。好，我觉得这样就心里就会好很多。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常常我们为什么会委屈，就是我们会陷到这个角色，因为我们常常会说委屈是一个被动的攻击，就表示你常常对冲突的处理你自己觉得有点困难。是，所以我就喜欢用委屈牺牲方式，希望你能够达到我所希望的结果，而不需要我去要，或者我被拒绝，或者我两个起冲突。所以反过来说，可以改变自己想法，其实家庭冲突没有关系，就是我们有不同意见一定会冲突，那冲突完了我们把它讲清楚了，我们就有一个新的相处之道嘛。是，所以我们一直在那边忍，希望说他能知道我的想法，然后自动改变，其实那都是很多的挫折。所以我是觉得不如放下，就是影响冲突，影响意向不一样，但是我们可以处理，因为我们彼此相爱嘛。所以如果是这样，也许训练另外一个能力，这样也许就比较不用用委屈的方式去得到我们所想期望的。另外我是觉得真的不要觉得自己的道理是很有智慧，人的道理真的很多时候不是道理，你认为是很有道理的，别人不一定认为有道理，而你认为是有道理也不是全部都有道理。所以我觉得越求全啊，你就会对那个一个东西上面一点你就很受不了，一直抠抠到最后感情破裂。你不如去看很多地方都很好，为了那么一小点，是就不要太计较那一点点。我们重要是彼此爱，是彼此的关系，而不是谁赢谁的道理对，谁是对谁是强。我觉得这个放弃比较好。所以真正的全其实是我还知道我们还相爱，我们在这样子的互相关心的那个关系里面，这个才是真正的全。我们要求的是我刚刚讲就一个更高的标准，更高的目的是这个东西。对，所以当你一直在抠那些你的期待，刚刚老师说的那些期待，然后你发现一直都没有得到，你的期望就会导致你的愤怒，那全家人都因此那个情绪也跟着起伏动荡，其实那个你就变成一个旋风的中心了。这就不是全哎，这就不是全啊，反而你当初本来想求全，可是最后你所求到的并不是。但我们家庭里面可能有些人真的是付出比较多，对，那他也可能也在期待着我们有一些感恩或者是 appreciate， 我也希望其他的人能够看到，也给他一些 feedback。